如果你的车在中控台靠副驾驶这个位置啊，会有那种吱吱吱吱吱稀稀嗦嗦的声音出来，有点类似那种电流声，或者是扬声器、喇叭呀那种出现的嘈杂声音。哎，这个怎么回事呢？咱们先不要怀疑什么这个里面中控里面的什么什么电子器件有什么问题，先打开手套箱，嘿嘿，打开手套箱，那可能会有惊喜，你会收获数枚树叶。来，我们来看一下，来，我们听一下声音啊，把这个麦克风抽近一点，麦克风夹这里，能听到吧？找个地方夹着麦克风，别让它掉了。这个是比较明显了啊，因为它各个角度不一样啊，这个我们关掉啊，看到树叶没？我昨天呢还有一片树叶，来打个灯。昨天甚至有一枚树叶卡在这个缝隙里面，就是这个上叶和外壳之间这个缝隙卡在那里面，那才难叫搞呢啊！现在在这个位置，你把它取掉之后就没声音了。有些时候故障远比你想象的简单。那有人会讲了啊，熟悉车子的都知道，在这个风扇上面是有什么？有空气滤芯的，就空调滤芯。说空调滤芯，这玩意打着怎么会有树叶落下去呢？我也没法跟你解释，可能边边角角能落下去，或者说你在更换这空调滤芯的时候，这上面有树叶，你把它抽出来的时候，树叶直接从这里你抽出来的时候就落在这上面了，一直保留在上面啊。不管是啥问题啊，不管是怎么掉进去的，这里面有树叶，我已经在3台车以上见过了。所以，如果你的车在副驾驶这一侧有这种稀稀嗦嗦类似电流声啊，或者是扬声器、喇叭那个稀里哗啦的声音啊，我们童年时代的那种电视机的稀里哗啦声音啊，就类似这种，去看一下咱们手套箱里面的这个风扇上面有没有树叶，把它弄掉，声音就解决了。有些时候故障原因，老人的故障原因就是这么朴实无华。